不是因为建案施工不慎，结果导致七栋民宅因此成了危楼，更让居民不满。但是其实这已经不是第一次了，在今年三月份现场第一次发生道路坍塌，当时相关的工会勘查之后确认改善，是在六月份来复工，怎么昨天再度发生了事故？好，为此建商现在也提出了两个方案要和住户来协商，包括第一，这个建物是由建商来买下；好，第二呢，则是建商协助居民来原地重建。而根据了解，事发之后现场持续在进行结构的补强。目前暂时是没有安全疑虑，那么建筑物也没有继续倾斜，今天就会让住户回家来搬家当。不过对此呢，高雄市副市长林清龙强调了，一定会对包商来求偿到底，要替受灾户来争取最大的保障。但是现在呢，外界还将这个矛头指向了公务局长杨清富。好，原来这处建案当初的建筑设计者挂名的就是杨清富，是在他接任局长之后才会转手交棒给别人。高雄市前进区新建工地五个月之内两度崩塌，导致七栋民宅变成危楼。恐怖建案现在被踢爆，当初的建筑设计公司负责人正是现任的公务局长杨清富，是在他2021年底接任局长后，设计工作才交棒给他人。我们今天要问，同样的地点在半年之内发生两次的公安意外，公务局长三月的时候呢，大家质疑这样的一个设计是跟你相关的公司有关系，那为什么在半年之内的第二次发生同样的意外，监督不周的也是你？在当局长前就把所有建筑师事务所已经注销了，跟我们什么没有关系？局长第一时间回应跟他完全没有关系，但回顾时间序，今年3月22号第一次崩塌之后，在25号完成路面恢复。公务局强调是经过三大技师工会13次会勘，才让工地在6月20号复工，没想到8月14号又发生第二次崩塌，杨清富在一场也成了蓝营议员的箭靶。5月16号任都已经没有异状以后，我们6月20号主理他复工，这是我们为了慎重起见，在前面有将近10次请三大工会去做很仔细的去检查，很仔细，这叫做很仔细。至于七栋危楼里的20名住户，目前则是继续安置在旅馆，未来家园该何去何从，也只能走一步算一步。啊，就是重建而已啊。啊，等到他们这边地下室盖起来，再来才可以做啊。现在不能完全不能动了。市府找来工会、法制人员、住户及建商召开协调会，讨论后续处置问题。会中建商也当场向受害居民道歉。各位，到12万分的歉意，这个不好意思，这个我们会尽量尽我们所能，去赔偿你们该赔的东西。传出重大公安意外，接下来的处理就责还有漫长的路要走。记者综合报道。